一，按刚才调试方法一样，先打开磨浆机，再打开高深水龙头，然后调节砂轮到有咔咔声，将浸泡好的大豆慢慢倒入漏斗内，注意不要有石子或铁钉混入内，以免损坏砂轮。二，检查出渣口的豆渣，若是很粗或是成片，就要马上向细的方向慢慢旋转调节螺母，直到出来的豆渣像雪花样细腻的飞洒出来为止。三，检查出浆管流出来的豆浆是否细腻光滑。四，豆浆磨好后就开始煮浆了，将温控器调到100度后，按住并旋转点火开关，啪的一声后，看见关火孔内的蓝色火焰正常的燃烧，排风口排出来热热的气体。五，这时根据您当地的口味，将自来水注入煮浆桶内，调节好豆浆的浓度。再加上白糖或是咖啡等等调料，盖上桶盖，就等待豆浆煮熟吧。六，大约25分钟左右，豆浆就煮好了。揭开桶盖，扑鼻而来的豆香，一定让你很想马上喝一口，小心别烫着了哟。七，慢慢开启出奶管上的阀门，将煮熟的豆浆放进干净的不锈。